什么？这就是熊猫专列成都号吗？今天我就带大家一探究竟。整列车足足有108席，54个房间，而且都是豪华标间哟，非常适合家人朋友一同出游。当当当当，欢迎来到您的房间，简直就是把5星级酒店给搬到了火车上面来啊！全屋配备的可都是全智能家居，各类设施那叫一个齐全，既省心又便捷。你要是有啥需求，直接跟小杜说就行，让他为您服务。列车上还有星级厨师为您准备川味特色美食，呆萌可爱的熊猫图案随处可见，就连甜品上都有熊猫图案。一边喝着美酒，听着音乐，让您在享受沿途美景的同时，也能感受到家的温馨。你是不是也迫不及待想上车体验一把？